今天我们来测试一下收音。现在你们听到的是 Pocket 3这个手持的状态。今天在爬山，你们听一下，就是手持的这个声音。大疆 Pocket 3，现在使用的是大疆 Pocket 3，距离大概1个手臂长。你们可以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。然后呢，咱们慢慢的后退一下。现在呢，大概得有3-4米远的距离，你们再听一下收音，能听得到吗？现在你们听到的是 S Pro 2的收音。其实目前这些设备当中，我个人是觉得 S Pro 2收音确实很好，很立体，还有 Pocket 3也是比较好的。就是我在使用过程当中的这个经验啊，总结一下。现在使用的是 Insta360的 S Pro 2，现在依然是1个手臂的距离，你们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。然后咱们依然往后退。退到这个位置，你们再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，还能听得清楚吗 ？S Pro 2。现在你们听到的是大疆的 Action 5 Pro 进行的收音，你们整体感受一下。从刚才的这个森林深处，现在走到了阳光下，现在是逆光环境啊，风景还是很好的。那秋天爬山特别的热。现在使用的是大疆 Action 5 Pro， 一样是1个手臂的距离。咱们现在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到底怎么样，然后依然后退到刚才那个位置。咱们现在再来听一下，现在你们还能听得清楚 Action 5 Pro 的收音吗？现在呢，收音的是 GoPro 13这个相机这个坡度好陡啊！看一下，在这个深山老林里啊。现在我们测试的是近距离讲话，一会儿我们还要到上面测试一下稍微远一点的距离。现在使用的是 GoPro 13，你们看一下1个手臂的距离，咱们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。然后呢，咱们依然往后退。现在同样的这个距离，你们还能听到 GoPro 13的收音效果吗？觉得怎么样？现在是使用的 Go3S 进行的收音，你们再听一下 Go3S。Go3S 拿在手里面特别的轻便，好小巧。现在使用的是 Insta360的 Go3S， 一样是1个手臂的距离，你们现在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到底怎么样？然后我们依然是后退到刚才那个位置。现在你们听一下这个收音效果，还能听得清楚吗 ？Go3S。